你知道你是什么生肖吗？你属什么？你属什么？你是什么生肖？你知道吗？龙。哥哥是 dragon， 你是什么 animal？ 大。你是 horse。你喜欢你的生肖吗？喜欢。为什么？你喜欢 dog 啊？可以吗？啊？你喜欢小猪啊？猪长成怎样？两个耳朵，一个鼻子圆圆长一点，然后两个鼻子，然后肥肥，然后脚短短。什么color啦？